这要怎么用 ？OK 吗 ？Klook 是一个全球领先的旅游跟休闲娱乐的预订平台，在 Klook 上面你可以看到49万种的体验跟活动。我们其实就是希望能够让我们的用户激发他们有更多的玩乐灵感。其实旅游有很多的元素在里面，移动或者是说交通是里面绝对是不可或缺的一个部分。这也是为什么我们会跟高铁合作推出这个高铁国旅票一个很重要的契机。今天一个用户他到了台南，他想要来趟美食之旅，或者他想要去高雄看演唱会，那有什么样的交通方式能够让他们更容易去到达这些地方？其实 Uber 就是一个合作的最佳人选。我们相信 Uber 可以去满足到消费者想要到达目的地的最后一里路。打个比方，今天使用 Uber 的抵用券，它可以随时随地说要到哪里就到哪里，甚至它临时要改变它的行程都是没有问题的。所以其实 Uber 这个乘车抵用券大大拓宽用户在使用这个商品的灵活度。我们这个高铁国旅联票的产品在上线之后，大概一年多的时间，其实已经有超过20万以上的人次达成了，我们也累积了4万多笔的评论。高铁国旅联票的产品其实它得到了4.9颗星的高分，回购率甚至达到 60%， 这也是我们非常引以为傲的一个成果。除了用户的体验以外，我们也非常重视自己员工在工作时候的整个体验。我们跟 Uber 企业版的合作主要有两大块，以美食外送来讲，最主要就是当然是加班餐的部分。那我们一般在加班的时候都不希望员工花太多时间还要去外面找吃的，去买吃的回来。加班本身就是希望能够更快速的在限定的时间内把工作给完成，所以其实 Uber 的这个美食外送服务确实在这块的便利性帮助了我们很多。那更不用提它其实有非常多的选择，可能方圆百里内很多的餐厅它都有可以让我们来挑选。另外一方面则是在商务乘车方面，举凡我们员工要拜访客户、出差、加班加晚了，其实 Uber 的服务都可以让我们员工非常的便利，它可以在手机上面点一点，都可以随时叫到车。那最后一块，对于一个管理者来讲，有一个很方便的后台，让我们一览无遗，知道所有的记录，我们的报账整个流程变得更容易。商务的乘车这块的需求确实有很大的一个加分跟改善。我们相信其实在 Uber 也好，或是在 Klook 也好，我们都非常追求一件事情，就是对用户的体验。我们都希望我们的服务可以给用户一个及时性、方便性，让他更容易去满足到我们的服务范畴里面的需求。所以这两块的结合，我相信未来还是有很多事情可以一起做。